今天要来跟大家讲的是教孩子自我保护，父母一定要告诉他的八件事。这几年来，不管性侵还是霸凌，儿童安全事件呢，真是越来越多。身为父母的我们呢，不可能时时刻刻都在孩子身边保护他。可是我们要怎么样教育孩子呢？自己提高警觉呢？这才是最重要的事。今天呢，就要来跟大家讲说，关于儿童自我保护，父母应该要教他八件事。在过去，我们都只教孩子不可以吃陌生人给的东西，可是我觉得这只做对了第一步。因为现在的孩子在校园里面，零食都是一手传过一手的，他会跟你说这是同学给的啊。可是你有没有想过，同学又是谁给他的？现在有很多很多的新式毒品都藏在来路不明的糖果饼干中，所以2020年以后，我们要开始教育孩子，来路不明的东西不能吃，标示不清楚的东西不能吃。如果你可以忍住拿回家给爸爸妈妈检查，我就换给你更大的奖励。第二件事情，我们要教孩子不可以让别人摸你隐私的部位。再小的孩子都要开始性别教育，教他认识自己的身体，不要随便给别人碰自己的身体。例如红色的区域就是不能给别人摸的，而身体的其他部分如果要给别人碰，你不舒服你还是要讲哦。孩子的身体教育要从家庭开始，例如爸爸妈妈在碰孩子之前都会先尊重他跟告诉他，这样孩子自然而然就会从这件事里面学到，别人要碰我的话更需要尊重我。另外，大人也要教自己的孩子，也要尊重其他小朋友的身体，不可以随便乱摸其他的小朋友，这就是性别教育的第一步。第三件事情，我们要教孩子不可以不牵手，马路如虎口。安全教育一定要教孩子在马路上面跟爸妈牵手的重要性。例如要这样跟孩子讲，因为你的身高还不够，所以开车的人可能会看不到你，所以要牵手。或者跟孩子这样子教育，路上如果没有牵手的话，人一太多的话，我可能就找不到你在哪里了。孩子不喜欢牵手，是不喜欢被限制的天性，可以提醒他，如果到了安全的地方的时候，我就会放手让你玩了。但是在马路上面，陌生的地方，就是不可以不牵手。第四件事，我们要教孩子，不忍耐，有事就要跟爸爸妈妈说。很多的统计发现，孩子被欺负了，甚至被更严重的性侵了，有很高的比例都是隐忍不敢说。父母要教育孩子，我永远都是你说话的对象，我永远都会帮你公正的处理，不要让被侵犯的孩子还觉得自己很丢脸，觉得都是自己的错。从小就要教育孩子，有问题就要勇敢说。第五件事，我们要教孩子不要单独行动，要告诉父母你的行踪。要从小建立孩子不要单独行动的习惯。会结伴同行的孩子，他的危险相对来讲会比较低，所以一个孩子会不会交朋友是父母必须要关心的事。不管孩子几岁，你都要告诉他，你要让爸爸妈妈知道你在哪里，跟朋友出门你也要讲一声，而且父母要清楚明白的告诉孩子，我是关心你的安全，而不是在监视你。第六件事情，我们要教孩子不跟陌生人说话，不跟陌生人走。父母一定要尽早教孩子，陌生人来跟你问路，讲家里面的事或求助，甚至给你好处，这些都是不合理的事，这里面可能有陷阱或者是危险，不要跟陌生人说话，更不要跟陌生人走。如果有人强迫你，就要大叫，而且往人多的地方去。第七件事情，我们要教孩子不要忘记叫、推、逃。很多的孩子，我们在问他说，如果你遇到坏人的时候应该怎么办，很多的孩子会回答说，我要打他，我要揍他。孩子啊，你又不是叶问。所以父母应该要教他，遇到人家强迫你，人家要抓你的时候呢，应该要大叫、推开，尽可能的跑走，这才是正确的自我保护的步骤。第八件事情，我们要教孩子不要跟陌生人有小秘密。父母要教小孩，如果有人跟你说这件事情不要告诉你爸爸，不要告诉你妈妈哦，这种秘密呢，更要告诉父母，
因为这可能是一件坏事。你要告诉孩子说，你不要怕被骂，说出来让爸爸妈妈帮你判断，一起想办法。如果孩子跟你讲了这些小秘密，身为父母的我们，第一步就是不要反应太大，不然他下一次就不敢跟你说咯。我们的安全教育不管怎么做都一定有不足，但是最重要就是建立安全意识，还有教孩子自我保护的这些观念。因为父母不可能随时随地都在孩子身边。这支影片可以帮助孩子更快的识别危险，你觉得实用吗？一定要记得去订阅我的 YouTube， 还有记得帮我分享哦。